以色列中部有一辆卡车突然冲撞进去路边的公车站牌，导致有40个人受伤。好，当时就是有一辆这个公车正在停靠站牌，让乘客们得以上下车，却被卡车高速撞上，不少人因此而受困在车轮底下。由于这个事发的地点非常靠近军事基地，当地的武装平民就很怀疑说这是不是阿拉伯裔的卡车司机涉及的恐怖活动，当场就把人给射杀了。而目前当地的警方是以恐怖攻击的角度来展开进一步的调查。